秋意浓，在冬季恋歌唱响之际，我们告别十月的色彩，即将迎来十一月的时光。还会不会有人千里来寻你？还会不会有人在深夜为你执笔？不负岁月带给我们的每一个希冀，让我们写下对十一月的祈祷与祝福。是谁在四季中念起？是谁在日月里诵诗？秋，那些写的旧了薄了的思绪，还会继续在心底流动。时光浅浅，你是凡尘烟火，我是时光依旧。秋的美，静悄悄。等待雨，是伞一生的宿命；等待你，是我一生的追求。来吧，朋友们，写下对十一月的祝福吧。